有。他想说考完，老师我总觉得你过了一段时间变得不太一样。那一样是指青春洋溢的生活，真的，因为头发剪掉了。普通车来玩。对。跟可不用。啊，他们是有延体的。啊，他们是有玩延体的。不知道有没有？好。玩那个吗？要玩那个吗？再去远点，对。哎，对。结果他们对我。DNA。知道啊，他们已经有那个，答案了，不是我有答案，我说那个选择题部分，不是说他们都有，那可是不知道别人会带。上次考。对。哦。我是希望被抛弃的，希望没有第一个被抛弃的。打给他录嘛，就是我叫什么？你们身上有那个上礼拜你们主任帮你们先预示的那个103教点题，104教点题吗？选择题。他可以帮我，你们有电子档吗？期盼会有吗？选择题，因为这边只有分选题部分，主任本来是说，你们身上已经有选择题了。是啊，拿电子档吗？选择题，可能要再帮一下，不好意思哦。应该有啦，把它印出来一下，因为我大概告诉你，它属于活动什么范围的。我只是稍微提一下，因为上学期我们上的方式大概只上到第3册嘛，就是活动程度大概只上一半。主任意思说这次虽然要从头上，可是可能要压缩变成上速度变2倍。老师，那个在网络上就找得到呢，104。对啊，我是说同学没有带，我要检讨。可能要同学需要纸本。需要纸本啊？对，应该要吧，因为我要检讨他属于活动什么范围。好。对啊，可能电话我没有讲清楚，我原本想说主任意思说你们都会带。好。不好意思我也很想晚一点，然后跟上学期的上课方式很像，可是主任的意思是说，这样不会上不完啊。我有压力呢。那你现在礼拜4的课会很快啊？在学校还会像上学期一样吗？1、2、3。比较少了，6节吧。5节而已，5节课而已。上学好像是6节课。上学期好像这一天的课是6节课。
对，不过那个有点大声啊，不好意思。那一份考卷我昨天做了一下，其实我们国中数学老师做大概也才90出而已，90出。对，今年考题我就要花一下时间做，因为它里面很多那个专有名词，其实我们数学老师教久了都忘记了，什么单位分量、教材教法，我不知道你们系上的课已经上到数学的教材教法了吗？3年级才有上。对啊，那个是那个非选的部分。你们上次考那个只有较简的选择题，因为说实话，你那个没有标准答案，你们系上的老师改或者主任改，会模棱两可，所以主任那时候给你们考的是选择题，因为一题2.5分嘛，1题2.5分，所以你们考40题选择题吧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。所以我大概看一下你们成绩，60以上的，好像8改9嘛。我有成绩啊，问你们的成绩。不过我刚才讲实话，我们数学老师，国中数学老师去考大概也才90出而已，90出。选择题部分我应该都对了，就是做那个非选的部分。因为我不知道那个改的老师、改的教授他的标准点在哪边。有一题我真的就不知道怎么写，给他非选部分，就是要掰了啦。所以我才说你们数学教材教法里面有没有提到那些名词什么的？好，不过我会尽量上啦。我先这样讲好了。我觉得实际上你上10次课，扣掉这一次。要把国中6社教完，我跟你讲，我是法度啦，我惊你无法度啦。我是怕你们比较，那个累，压力起不跳，也怕你们晚上记在眼里，挡不住了，好不好？挡不住。因为我非选，我这里大致上都有答案，我自己写的啦，我应该不会错了。错的话再麻烦那个高手指教一下。哦，你们上礼拜考的那个是选择题，你们上礼拜考的是选择题。那刚刚给你们的那个是请主任印那个非选的部分给你们。因为非选部分其实有的不难拿分诶，我觉得啦，当然选择题有1/4率对的机会啦。以数学的角度来讲，有1/4的几率对。可是我觉得那个非选部分哦，有些题目它也是看你的一点计算过程，然后就可以算出答案的。那个分数不难拿，因为有些概念还蛮简单的，所以能把握住尽量把握住。有吗？在印的。哦，不好意思哦，谢谢啊。那个老师，你要不要先说一下那个应用问题？对啊，我就先检讨这个啊，不会浪费时间啊。不会啊。我先发了，好，就这边先检讨非选部分。所以我会尽量，我预计啦，如果真的你们撑得住的话，其实能教完4册已经很厉害了。啊，因为我比较不会认人，除非有几个常常上课跟我对话，不然其实那个脸哦，我不太认识。上学期没有上过我的课的举手，我看一下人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上
学期你有上我的课，你举手干嘛？没有上我的课，我都还记得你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个。好，手放下，谢谢。好，我先很快一下，按照正常的规定点一下名，好不好？啊，如果等一下晚到的那个事后再帮我点名。哦，没有拿到讲义，刚刚晚到了，前面这里有。好，因为我不想花太多时间点名，那个有就麻烦喊一声好了，好不好？我就照上面的名单，从4年级就开始点了。陈瑜，比赛。这张出去是什么成绩？我看看。等一下。我往念错再跟我讲一下好不好？因为我的中文不是很好。吴卫林，没有。林贝文，好。简子伟，是念伟吗？好，简子伟也不在。卢定良，好。那个什么章啊？一章有吗？哦，谢谢，不好意思，名字记不起来，但是聊点我记得住。洪明佑，黄信尧是不是？好，黄玉山，田玉荣，戴荣忠，郑元直，谢谢。徐伟洛，谢谢。郎天玉，庄思恩，王凤如，王凤如，黄是不是？这里打王吗？王凤如，黄哦，因为名单有5对哦，第2嘛，因为就是姓打错了。黄好，我是想分黄姓。哦，不好意思。黄竹，吴慧玲，张倩，是吗？张欣，拍谁？这样可以证明我不是国文老师啊。买。我真的，我念书的时候是这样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当数学老师哈。林崇瑞，林倩瑜，蔡佩文，苏子君，对了哈，君哈，张继慈，林，等一下，让我想想。林敏玉，是因为女朋友不开心，我没有听错吧？好，林杰儒，谢志阳，傅泽恩，沈国芳，涂景渊，陈龙场，卓玉生。林俊德、卢思汉、张新雅、庄顺杰、黄胜平、彭慧琪、没有，彭慧宁、谢文静、江章台、谢炳峰、张成汉、蔡明桥吗？没有念错吗？好，谢谢。严宇杰、陈鹏，对，我有个同学姓彭，叫陈鹏俊，对。好，跟后来有补到的，记得跟同学讲，还前面补点。
好，那我们先看，大概跟你讲，下礼拜是开始那个，这样子好了啦。我延续从第3册开始上，前面2册如果时间够倒回去讲，这样子你们旧生也可以继续听，那新生就从第3册、第4册开始继续听下去，这样两全其美。我突然想到了，因为其实里面的加减乘除、基本运算前面几册，如果忘记就稍微讲一下，然后我在复习前面的时候顺便帮你们提。好，应该。我就跟稍微新生没有上过我课的同学讲，我是新生国中的数学老师，我新生国中，我是国中老师，教第7年，7年前是。